好，大家好，我是小雷。今天的视频我们在铁坑聊起跨越65年的经典国产长江750。说到长江750，如果说我们国内有摩托车文化，那么一定是魔力进藏文化和长江750别三轮文化。虽然这辆摩托不是自主设计，但它足够经典，有历史背景，是真正的情怀。而如今的长江摩托虽然也有新车发布，比方长江400、650、700用的冲锋发动机，整体设计更加现代，也保留了经典元素，也更像是乌拉尔，但是缺少了灵魂，对置双缸全技术发动机，就好比哈雷没有 V2， 日系没有4缸，缺了点睛之笔。但也无可厚非，厂家有自己的想法。说到这里，很多兄弟不明白什么是情怀，就好比今天18岁的你喜欢 H2， 喜欢铃木隼，喜欢大牛，但是因为种种原因没有购买，等到10年、15年后，你也有了钱，有了时间，可以完成儿时的梦想。但15年后、20年后，可能大家都在玩电车，你在玩一个老掉牙的4冲程 R1、哈雷、杜卡迪、KTM， 就叫情怀。可能那个时候18岁的小摩友看着50岁的你，他也不理解，只有你自己知道，它代表了你的青春岁月。还有为了这款车曾经网上骂街的你。有点扯远，我们再聊回长江750。我们都知道这款摩托生产于1956年，是我国第一台别三轮。实际上早在1950年，中国人民解放军北京第6汽车厂就已经逆向研发了德国宗达普 KS500 作为我国军用摩托，后期转移到了新疆和洪都机械厂生产，共生产了4248台。视频里这台是宗达普750。直到1956年，前苏联认为 M72 已经过时，我们才获得了所有工具，开始生产自己的 M72。当时所谓的工具就是发来了样车，没有任何图纸和相关资料，所以第一台长江750是把 M72 所有零件全部拆下来，然后用2个月时间对数百个零件进行实物测绘，再根据测绘图纸制定工艺规程和工艺装备。因为摩托车有许多奇怪的零部件，这些零部件都需要特殊的工具制作。在1956年，我们只有几台常规的机床，所以除了发动机以外，几百个零部件都需要手工制作。最终历时7个月，新中国第一台仿苏式 M72 别三轮摩托在当时的洪都机械厂组装完毕，经过各项性能实验，全部达到设计要求，并定名为长江750，也是新中国第一台军用别三轮摩托。另外，长江750有3个型号，分别为早期的平头发动机、6伏电机系统，马力24匹的长江750 M1， 也有马力30匹的 M1， 只是非常少。后期有配备电启动器、带倒档、12伏电源的长江750 M1M， 这些增强功能都是德国工程师帮助设计。也有顶置气码、32匹发动机、12伏电源、带倒档的长江750 M1S。32匹的长江750，它的发动机不再是平头，用的是圆头。长江750成名之后，洪都机械厂注册了长江的品牌，导致其他工厂生产的750叫湘江750、赣江750，也有东海750、长虹750、井冈山750、贵州凌云750、兰州750。最鼎盛的时候，20家工厂在生产长江750，产品型号大概有85个左右。但是好景不长，从1986年开始，因为产品质量、可靠性、性能都不能与时俱进，公安和军队都不再使用长江750，于是开始落败。后期90年末代，长江750进行翻新和改造，开始销往欧美和亚洲国家，并取名为黑星。但是国外订单从2011年以后也基本消失殆尽。说的简单一点，不创新不研发，自己给自己玩死了。同样是仿造，乌拉尔现在风生水起，而长江得靠冲锋活着。因为早期的出口是因为一些老外发现了这种保留非常完好的老式胯子，然后和一些头脑灵活的中国人进行合作，对750进行改造和翻新，然后开始以黑星摩托出口，生产到2011年，黑星在外国卖得很贵，很受欢迎。后期从2018年开始，在洛阳复产了长江750，也开始推出了400、650、700。怎么说呢？还是希望长江750可以保持经典，也希望可以在中国做得更好。另外，长江750网上有争议，说仿的是宝马的 R71， 这个说法也没有错，因为乌拉尔 M72 仿的是宝马。我们仿的是乌拉尔 M72， 我们属于仿制再仿制，所以无所谓仿制谁都一样。然后苏联和我们的合作也不是供应，而是 M72 的生产线淘汰了以后卖给了中国，所以自己强大才是真的强大，指望谁都没有用。就聊这么多吧，哪里不对多多指点。感谢观看，拜拜，再见。